大家早安，我是李四。今天呢，李四又要带大家来赏樱了。又有观众在靠腰说啊，又赏樱。这次不一样，今天赏的是观雾雾射鹰王，绝对很屌。来 ，Let's go。今天天气超级棒，春暖花开的季节马上要来啦！几位洛基战队的战友南下比赛，我们没去比赛的洛基也没闲着，选择一条长爬坡路线训练一下肌耐力。最近不晓得各位车友有注意到新闻吗？观雾雾射鹰王大爆发，史上最美！哇，那就一定要来去看看有多美，打卡装逼喽！没带马标，还是好事还是坏事？至少他不会说登山王那个在山上等我们。时间也不早了，赶快出发赏樱去哟！开车来的车友，车子可以停竹东清水教育区哟。今日阵容：五只洛基。一只神雕，神雕真的恐怖。才刚出发暖身就搞间歇啊！有特别来宾在，果然不一样啊！从圆洞国小为起始点，观雾派出所为终点的话，全长约46公里左右，爬升也将近2000公尺。是训练长爬坡耐力绝佳路线之一。沿着南清公路一路往五峰乡前进，路线属于高速丘陵地形，非常适合高强度训练，太爽啦！两位实在是太凶残了。好了，就玩到这，我先下课了。今天只能 YT 模式，不能陪两位大神上课，改天再找你们补课。丑一，这个五峰乡加油站是入山前最后一个加油站哦，有开车的朋友一定要注意。那如果是骑车的朋友，记得补给一定要带够哦。不然骑公路车一样也会咕噜好吗？记得之前骑观雾啊，电瓶忘记充电，骑到一半电瓶没电，小对小有勾引，然后我就硬抽，换码表没电，各位还想骑吗？我就不想骑了，就下滑了。所以今天才算真正的观雾首登，希望可以挑战成功。这个观雾之所以叫观雾，因为这里终年云雾缭绕而得美名啊。观雾森林游乐区啊，位于新竹县五峰乡与苗栗县泰安乡交界处，海拔约2000公尺，园区内非常多奇景，有瀑布、云海、巨大块木群、雪霸连峰，而且啊，春夏百花齐放，秋天呢又能赏枫，冬天还能赏雪。各位真的要好好珍惜台湾这块贵宝地哦！准备进入雪霸国家森林游乐区，注意大陆林道0K 路牌，数到25K， 观雾派出所就到喽。
刚开车有看到你。真的、哦？超强的。没有没有，顺顺骑而已。早安。走。走。这个大陆林道啊，骑起来其实跟塔塔家有点点像，整路大约是5-6%的坡，说陡不陡，说缓也没多缓，能保持轻快的踩踏，稳定的呼吸，真是练耐力的好地方啊！仲哥追上来了，凶啊！为了有镜头。G1 开到 G6 了，巡演没来，快了。越往山上骑，天气越好哎，冲破云雾的感觉真的很舒服啊。好像还剩10公里啊。哦，其实蛮虐的，最近的疲劳还没消除啊。公司旅游。3天2夜，跟猪一样啊！每天照午餐喂食，午餐哦，早餐、早午餐、午餐、下午茶、晚餐，宵夜就不敢吃了哦。然后呢，早上我就去跑步，想说减肥一下，消除一下罪恶感。结果呢，哦，到现在还在铁腿，1个多月没有跑。马上啊，铁腿啊！昨天呢，又当配速员，带我们 T2C 女神刷了妈10几只奖杯啊，超扯的、啊。于老女生哦，81分就骑完哦。下一次目标就要干掉那个 QON 76分，我相信她可以的。所以今天我也只能归了，袅袅的。哇，轩哥啊！啊，太强了！我也好可怕、啊！太强太强了！掉掉，钟哥跑掉啊！对啊，他挤大力的嘞！妈嘞！我刚好都看到他屁股了，不要跑掉！他很有力耶，吓到我了！你看，你先走，先走，没关系。我就真休闲模式了。好了，又一个抛弃我的，又一个要离我远去了。从圆洞国小到关务派出所这个区段，如果可以2个半小时以内骑完，我想塔塔家、五岭这一类长爬坡赛事，应该就妥妥的啦。有空的车友一定要来计时挑战一下哦！哦，干，怎么还没到？好像还有3公里啊！真的，出来玩就出来玩，没事跑什么步啊？干，搞到自己绵绵的，哎，好累啊、哦！看现在妈的，连200瓦都没有。连200瓦都没有啊！哇，舒坦舒坦，唉，继续前进，剩3K， Go Go Go！ 哇，好多人哦，好险我骑单车，大家都来赏雾色鹰王啊，恐怖啊！前方就是我们的关务派出所啦，也记得
还要下滑约 1.5 公里才会到达观雾山庄，才能赏雾社鹰王哦。哇，终于到啦！温馨提醒大家，下滑雾社山庄要注意，这段路面较差，砂石坑洞多，路窄又车多啊，千万不要猴急哦。超美的雾社鹰王，去年我有来，是啊，对，但是没有今年好，今年真的开得很好，漂亮啊。对，来跟各位分享一下雾社鹰王的543。雾社鹰是全台湾最稀有珍贵的原生品种之一，最早在雾社首次发现，故名雾社鹰，分布在台湾中北部1000到2100公尺中高海拔山区，目前是台湾珍稀濒危物种第三级。而观雾山庄前这颗雾社鹰已经高龄80岁以上，号称全台最大，每年3月都会盛开，吸引大批游客，顾名思义称它为雾社鹰王。各位同学长知识了吗？风信要上来吗？嗯，对，不要忘记他了。靠北靠北，打开打开打开，看你打风信到没到了，对吧？好，你先告诉我在哪里。对啊，可以拿铁吗？这边吗？法外送服务啊，这么好。在哪里？在拿铁。不了。洗完就知道来杯这种，提神一下。你要走了吗？还没，还没了。没啦。啊，这么赶？妈的，我好雾社鹰王要慢慢看，对不对？看起来够本。另外两个嘞，他们跑掉了。他们是练车，好不好？你没有跟到的。没有，我就可能跟得到。我今天是这个模式啊。哦，这咖啡太爽了吧！觉得咖啡真的不错，是不错，香哦。你觉得咖啡不错哎？是杯多少？100。香，喝了会爽的那种。今天闻就觉得很香。但文忠这是怎样？怎么穿？怎么这么多东西可以拿出来？全身家当都脱了。我操！看10万块的塞一架掉，还蛮多人骑车来的。聪明聪明，来这边就当骑脚踏车的，不然会塞死。啊，但是想到要回去溜2个小时，也是蛮虐的。大家好，我是李志，今天呢跟几个好朋友呢来挑战观雾。那观雾有什么特别呢？就是我们身后这一株雾社鹰王，看到这边人山人海，来摄影师带一下，看到多人。进去了，好，来来来，其实呢我们才最聪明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骑两轮的没有塞车的问题。我们刚骑上来啊，哇，有些车子我看进得来也出不去，所以建议大家如果真要来，用跑的。用骑脚踏车的，骑摩托车的，只有这三个办法，否则来这边真的没搞头，真的没搞头。等一下呢，我们要下滑大概将近2个多小时的时间，然后大家要注意观雾的下坡啊，其实出蛮多事的，有听说有死过人，所以这样下滑要注意安全。拍照拍够了，装逼也装够了，起身离开观雾山庄，前往竹东喽。观雾常年雾气弥漫，湿气重，青苔多，还有很多夺命水沟盖，真的要注意安全。下坡技巧的影片连结在这里，顺便给各位复习。
补给一下，脱外套补给一下，干滑得好累哦，嘿嘿，蛮累的，哎，我滑到肚子饿，加油加油加油！你看我们累了，他超级强哎！他至少跑六十公里哦，对啊，上去下来，对啊，他连续跑步应该有五六个小时了，他快跑完了，舒服舒服舒服，哎，结束了结束了，这样子尿尿哇，舒服哇，看着山谷，哦，回归自然。太棒了太棒了，不行了没？跑去哪里吃好料的？我想找不到人，但弄不了料。但是棒球棍。哎、欸，文仲来了。哇！哎、欸，你看，前辈都还在，你看。哎，各位同学，我们现在又回到我温暖的小窝了。今天呢，骑这个观雾赏雾色鹰王，实在是壮观啊，真的是壮观啊。从竹东出发，一路丘陵加缓爬，一直上，今天真的是骑得蛮疲劳的，所以只能龟速当独行侠。有时候这样当独行侠其实也不错啦，调冶身心，与自己对话。我相信很多车友都有这种经验，与自己对话的时间被人海放没有关系。等我休息好，我会再刷一次观雾的，绝对好好刷一次。今天的节目到这边啦，喜欢听李四讲单车的543，记得一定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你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。OK， 今天就到这边喽，我们下次再会，拜拜。